这就是硬水。还记得这条河吗？上次为了测试10万匹马力的卡车，意外飞到这条河上，都未来得及深入了解。今天我决定水故地重游。要想到这条河上面，就只能像这样子飞上去。有句古话说得好，失败乃成功他妈，再来。这一次正当我以为要成功的时候，没想到竟然卡在这儿了。还有句古话说得好，失败乃成功他爹，再来。这一次正当我以为又要成功的时候，没想到啊，处处都是空气墙。我日，眼瞅视频要水不成了，迫于无奈，我只好开启飞行模式。这话说的，那么早开怎么水时长呀？这就是传说中的硬水吗？我们先往右边探索一下。在前面就是光秃秃的大平原了。嗯，还有硬水消失了。我记得这边的路是不通车的呀。我们再往左边探索一下。这是啥呀？这怎么这贴图还悬空吗？完了，车头抽筋了。